行政院經貿辦副總談判代表顏慧欣判袂過身，即馬所傳出講，伊佇咧在世時有受到工課場上的霸凌，可能就是甲總談判代表楊定年有牽連。楊定年昨也當頭一擺來公開來回應講一切等待調查。都已經說明了，靜待一切調查。行政院經貿辦總談判代表楊定年為加入政府總談判代表顏慧欣，疑似遭到霸凌了後，這擺對外回應。顏慧欣是我們辦公室最重要的人才，也是我們都很難過，而且在他生命期間，我們都有很好的互動。頂禮拜五，以總質詢請假無來，楊定年31用政府身份列席，掛喙暗大部分時間咧看手機回信息。國民黨立委要求伊上台說明的時陣，亦歡迎副院長江啟臣在時，政府照規定應提供資料，不過無需要接受質詢。我們已經委由外聘的委員在展開職場相關的一些調查。調查期間，所有談判辦公室的人，他對外的任何講話都可能成為調查一部分，所以我們是認為，如果能夠謹言慎行，而且能夠減少在這個地方引起討論，或許是一個比較好的方式。杜英才透露，家己是伫2月19看到顏慧欣傳來辭職會，都是過年期間無第一時間去問會中的內容。後來顏慧欣因為破病治療，也無機會改面談。杜英才指出，政府已經邀請4位外聘委員組成調查委員會，希望趕緊完成調查，向各界公布結果。那麼在上個禮拜5也開過視訊會議，有排定了後續的相關的期程跟議程，怎麼去調查方式、內容等等，已經在展開了。預計什麼時候完成？依照我們的規定是2個月內要完成調查，必要時再延長。當然，我希望這個事情及早能夠讓家屬得到了解事實。面對立委要求，應該讓楊定年暫時調離現職，杜英才無答應。另外，咱推動加入 CPTPP 進度，杜英才表示，雖然咱無法度完全得到12個會員國共識，不過目前已經檢討談判工作團隊增加卡手，希望在對美談判結束了後，全力爭取入會。記者綜合報道。